2021年2月，用 JB Weld 修补了水池边的长裂缝。水池边经常湿，大约半年后 ，JB Weld 的填雾两边细小的裂缝再次出现，并逐渐变粗。2年后，在2023年5月，我再次修补，因为 JB Weld 的填雾两边有细缝和粗缝，所以用了2种不同厚度的超级胶水。橘黄色的胶水比较薄，因此会渗透下去，需要立即喷催化剂来快速干燥胶水。绿色的胶水比较厚，不会渗透下去，所以不需要喷催化剂，要用很大的力气才能挤出胶水。在胶水干燥2到3小时后，用刀片将其刮平。透明的胶水成功封住了裂缝。裂缝是否会再次出现，时间会告诉我。